燕青虽说是卢俊义的家仆，他自幼在卢家长大，卢俊义对他非常好，就像是自己的孩子一般。水浒传中并未提及卢俊义有自己的孩子，而燕青从小跟着他，被他抚养和教导，他似乎非常喜欢燕青，到了溺爱的地步。卢俊义曾经花了大价钱让燕青做一身花绣，由此可以看出燕青在卢府因为卢俊义的关系有着相当高的地位。卢俊义的功夫在梁山可以说是排名在第一位的，马上功夫一流，地面上对打也没有输过。燕青一直跟着他，又成了他的徒弟，武功应该是差不了多少，但是他几乎很少出战。关于他的武艺，除了相扑无人能比，其他功夫都很一般。师父如此厉害，徒弟却排不上号，真是说不过去。难道是卢俊义没有真心教他功夫？其实不是，卢俊义只是太溺爱燕青了。一个高手只有吃得很多苦才能练就本领，他不想燕青受那份苦，所以教他的都是技巧性极强的武艺。而且自己家产丰厚，燕青的功夫足够防身就行，也可以安安稳稳度过一生。卢俊义也是因为自己虽然武艺高强，一身本领却毫无用处，只是博得一个好名声，所以不想让燕青像自己一样，所以才给燕青设计不一样的人生，希望他的路走得平坦一些。还有就是燕青也是个大人了，但是每天就是吃喝玩乐，按理说作为卢俊义的心腹应该管理一些事务，但是卢俊义没让他管，只是放心的把所有事都交给家里的管家李固，也导致了自己之后的悲剧。这一切都是卢俊义的安排，他把燕青当成自己的孩子，舍不得他吃一点苦，就连外出也说家里的事他不用过问，只是当个庄主就好。可见燕青在他眼里是个主人，所以燕青之所以成这样，也跟家长的教育有分不开的关系。正是卢俊义的这种溺爱，导致了燕青武艺普通，直到自己遇到了危险也无法指望燕青，从而导致自己受了很多罪。而且不让燕青管理庄园事务，也导致李固轻松赶他出府，也导致了自己的家产轻轻松松落入他人的布袋。其实他要是从小严格要求燕青，让他熟悉自己府内事务，结局很可能就不一样了。他没有培养好燕青，最终把悲惨结局报应到了自己的身上。都说温室里的花朵容易败落，燕青就是一个例子。他在卢俊义的溺爱下长大，就如同温室里的花朵一样，卢府的事他撑不起来，无法为卢俊义守住家业，就连武艺上也过不了关，无法拯救这个如父亲一般的人物。卢俊义一代英豪，真是说不清为什么在教育下一代上如此的失败。根据卢俊义的经历也可以明白，溺爱下一代就是把自己置身于危险之中，你会毁了你溺爱的那个人。所以我们在教育自己的孩子的时候，一定要让他学会吃苦，只有从小经历风吹雨打，他才能在暴风雨中生存下来，直到天朗气晴